闻现场前进大话题，接下来时间交给世芬。好，今天前进大话题最新焦点，先来关心一下，又有一家名店租约到期，要跟老饕说再见了。先是富林的港式火锅传出要停业，最近在龙虾堡品牌也在脸书贴出来说，八月份就要离开百货的美食街。为了回馈消费者，现在还寄出龙虾堡买一送二的优惠。最近有不少店家传出因租约到期即将停业的消息，有网友就提出这几家店在停业前一定要再吃一次，像是富林火锅传出停业，预约电话就接到手软，还有超夯的龙虾堡品牌 Captain Lobster 八月也即将离开百货的美食街，结束前特地释出买一送二的优惠回馈消费者来拉抬业绩。在最后的阶段，我们可以给 S 一个好的交代，然后我们也可以给消费者一个感恩的回馈。以目前我们的预估来说，应该至少会成长100%，也就是说至少会多一倍的业绩。吃过，然后觉得很好吃，然后这次我脸书上看到买一送二，就觉得非常划算，所以就赶快来过来这边再吃。不少消费者慕名而来，不想错过机会，而业者也表示停业只是暂时的，将会另辟战场跟大家见面。最近北半球的气温居高不下，临近的日本已经掀起了一波叉冰大战。最新推出的奇招叫做叉冰甲子园，这来自日本47个都道府县的业者呢，分别推出在地的招牌叉冰，像是石川县推出的是金箔叉冰，新泻县则是酒酿叉冰，在岛根县的部分还推出了蛤蜊叉冰，要用创意在台韩夹杂的市场当中杀出一条血路。里头恰呀呀，该怎么消暑全靠它。日本业者突发奇想，推出叉冰甲子园，47个都道府县大 PK。立木县草莓，静冈县哈密瓜，高知县番茄还是基本款。石川县出动金箔，月光米产地新泻县推出酒酿，岛根县更夸张，连蛤蜊都成了叉冰配料。会这样绞尽脑汁，实在是因为竞争太激烈。器から溢れてます。もったいない、もったいない。これ自家製ということなんですけども、どうやって作るんですか？うわ！东京老字号冰店坚持酱汁满到托盘的草莓牛奶冰，虽然一盆就要台币300元，生意照样下下焦。日本业者的竞争还不光来自本。ありがとうございます。わあ、すごい。きな粉たっぷりで全く氷が見えませんね。在南韩拥有500家连锁店的刨冰店，只看得到料堆成小山，保证料多到消费者看不到刨冰。表三到另一边还有台湾业者强势登陆，大排长龙。1時間ぐらいだったら待てる。全然待ってます。台湾刨冰有多厉害，就连应邀为台湾观光代言的日本女星长泽雅美也来挂保证。台湾のやっぱりスイーツといったら、かき氷だなと。日本人有多爱吃刨冰，坊间甚至推出专书，东京就有36家教饕客怎么吃，也教店家怎么卖。カフェ的なこうデコラティブなケーキ、ケーキのようなかき氷っていうのが、これがかき氷っていうようなものが増えてきているので。随着气温不断飙高，只怕日本的刨冰大战才正要开打。三立新闻综合报道。好，回到财经焦点，来关心一下美中的贸易战，似乎战火是越来越烈了。前一阵子本来以为是稍微停战了，没有想到今天有最新消息，因为川普又要再加重课税了，这是在今天一大早的宣布。来看一下，其实这一波的美中贸易战分了好几回合，到现在为止已经达到了第五回合。那至于对台湾呢，对台湾的产业又有什么样的影响？先来看到最早，其实美国当初在第一回合的时候是宣布，针对了像是在钢跟铝的部分要进行关税，要加重这样的一个比例。而中国大陆呢？中国大陆回敬的比较算是民生消费品，包括在食物的部分，水果跟猪肉。但是这些商品呢，对台湾来说严重比较大的算是在钢，因为台湾是美国第八大的钢品进口国，如果关税增加了，那势必对台湾造成一些贸易相关的影响是比较大的。好，至于在第二回合的部分呢，其实又在加重比例了。当时美国是针对了中国大陆1333项的品项，决定要加征25%的关税。大陆也回击，大陆回击的是他们最
最重要的一个开征大豆的关税，因为光是这个品项金额就高达了500亿，而且当时刚好碰到了美国的总统大选，所以他们是针对了川普选票的州来做施压。不过呢，这些杂货跟农产品，老实说，在第二回合开战的时候，对台湾的影响其实并不明显的，因为这两个相关的产品其实对台湾的这个影响的比例是不高的。第三回合锁定在通讯的部分啊，针对在中兴通讯，当时美国针对了中兴通讯要提出这样的一个加重关税的要求，而在中国大陆的部分呢，当时就宣布要回应，是说要解除甚至调整对中兴通讯的相关禁令。但至于这是一个单一的厂商，所以在台湾来说其实影响是不大的。有关于在第四回合，本来大家以为可能双方要消战了，因为双方都派出了高层到各自的国家去做谈判。美方当时派了高层到中国大陆，而且是二度访中，当时谈出来的结果是希望可以减少2000亿美元的逆差，而且希望叫停在2025年中国的制造补贴。大陆也派人到了美国去谈判，而且当时也谈出了相关的一些条文，包括要求要停止关税的行动，而且大陆说了他们愿意扩大采购美方的商品，希望在逆差的部分能够降低。本来当初大家以为可能中美贸易战稍微消停了，因为双方都派出高层来谈判了，没有想到在今天传出了最新消息，是川普又出重手了。今天传出来，川普他宣布了计划要加征1000亿的关税，不过在今天这样的一个新宣布，中国大陆目前还没有做出相关的回应。而至于在台湾的部分呢，针对了这样的一个加重关税部分，可能会伤及到的台湾相关就是资讯通讯业，还有再加上我们的半导体出口，这是在相关的中美贸易战的部分。好，不过在中美贸易战也影响到了台湾的股市，今天很关键哦，包括很多重要的股票都往下走跌，其中来关心就是在鸿海。不过鸿海今天跌的最大关键在于他们的 FII 股价打落凡间，似乎蜜月行情没了。先来关心到 FII 其实在6月初在中国大陆的 A 股挂牌的，当然挂牌当天其实还是有上演一段蜜月行情的日子，在6月8号当天一挂牌，第一天就大涨了将近44%，三天总共有蜜月期的三天时间，涨幅超过了90%，感觉像表现得相当亮眼。那时候郭台铭还对 FII 的股价信心满满，没有想到蜜月期就真的只有三天，三天之后涨停板一打开就开始往下走跌，6月14号就开始跌了，而且跌幅将近6.5%，让当时呢在鸿海 FII 的总市值跌破了2.35兆台币，就是因为他们在大陆的这个 FII 股价走跌。好，不过跌幅还没有稍停，因为今天跌得更重了，今天整个 FII 的股价跌了将近10%，这四天下来市值就蒸发超过了5000亿台币，严重也影响到了台湾在今天鸿海股价表现的部分。那当然今天其实全指股走跌的情况之下，台北股市表现的也不是很好，攸关还是在于这个美国的中美贸易战升温之后，那接下来会不会延烧到全世界呢？欧股跟亚股见一片惨绿，所以台北股市中场也是收在了最低点，而且今天三大法人都是卖超了224亿。今天台股最后跌破了11000点的关卡，包括汇市也是持续震荡的，重贬了1.84角，对美元的汇率在今天收在了30.186元。端午连假小确幸刚结束，股民马上得面对变盘行情。台股开低走低，下跌183点，失守11000点整数关卡，甚至跌破月线支撑，收在10904点，成交量1695亿。三大法人合计卖超224.29亿，全都是因为美中贸易战再度交火。More tariffs coming China's way as U.S. President Donald Trump directed the U.S. Trade Representative's office to draw up a list of $200 billion of Chinese goods for an additional 10% tariff. 因为川普发表声明，对中国2000亿美元的进口商品额外加征10%关税，而且不排除再增加品项。领导人政策多变，成为股市不确定因素，连累亚股、欧股同步重挫。这一次的欧股跌幅呢，是比美股还要来得大，所以呢，市场上可能认为这一次中美贸易大战当中呢，美国股市相对受伤程度比较轻，因为下一波来讲的话，川普可能会针对欧盟的这些盟友呢，进行同样的一个所谓的贸易大战的一个动作。欧盟甚至先发制人，针对美国钢铝税采取反制措施，预计6月20号将在欧盟委员会表决通过。另外，美国参议院更以85-10的悬殊票数通过恢复对中国中兴通讯的制裁，挑战川普政府协商敲定的交易，都让台湾受到牵连。关于贸易，刚才郭先生提到了，实际上我们现在面对两个选择，一个选择，就是合作双赢，
另一个选择就是对抗和烧书。两大强国对抗态势成型，从汽车产业、农产品到科技业，通通成了战场。金融市场也难逃震荡，新台币持续贬值，19号收盘再贬1.84角。外资上周起已经撤出高达260亿元资金，周二再减码台股超过200亿。全球贸易战正式点燃，股会后市都充满不确定因素。三新闻黄克祥台为您报道。